大家好，莫文蔚的《盛夏的果实》这首歌的副歌也是4536251，但是它有个地方比较妙，它回到的不是一，不是45361，而是回到6 minor。比如说，你看，当看起潮起潮落，只要你记得我，因为它是一个忧伤的结尾。如果你回到了一，就变明。当看起潮起潮落，如只要你的我，耶、yeah!。那就真的记得我了啊！只要你记得我，就是没有记得。只要你记得我，耶、yeah! ！